我以为你们学游泳的不会怕上你嗯？那儿风太大了，挡一挡。谢谢。哎，我有新年礼物给你。 当当当！红包，压岁钱，从我赢的钱里面抽出一点点。这是我第一次收到压岁钱，那你得好好珍惜了。我可不是每年都能赢到钱的，可能明年我就给不起了。谢谢。你真的从小到大没有收过压岁钱啊？ 越来越好奇你们家是什么样子的了。班级群在发红包了？什么网速啊？你在干嘛？找信号啊！哎，有了。 我手速这么快，一毛都没有。我给你发，我不要，发的没意思，抢的才有意思。 什么情况啊？建个群发个红包又给我打电话？没事，抢到了！抢到了！抢到了！两百块，好大的红包啊！不是人初啊？你给我打电话就是为了阻止我抢红包吧？不是，这是人干的事。新年快乐。我啊，新年快乐。 新年快乐！我跟翻译说的。我跟你说的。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哇 <laughs>！明明是讨厌你，怎么会动了心？我身不由己，慢慢向你靠近，这莫名其妙的空气。 像是一场闹剧，好天气忽然下起暴风雨。哦，总有太多太多不可思议，比如爱上你，爱你，明明是讨厌。 我睡觉了，你早点睡，晚安，晚安。 任露，人啊、你说我为什么突然有点儿舍不得他走啊？我不会真的是什么暗恋 MVP 吧？不是吧？什么年代还敢暗恋？